这是新加坡最大的樟宜机场，这是保护啊，领空保护。老婆，你这么大年纪还在打扫卫生啊？没有办法了，新加坡是这样的。啊，我们这个老人都退休了，你今年多大？我比你年纪大了。你我72。比你大了。哦，比我大，哎呦，那不容易啊！啊，为我们打扫卫生啊，真的谢谢你。我新加坡是这样，你在家里没有事情做吗？哎，没有。我们是这样的啦。哎。可以做就做，哎，因为我们这边的福利啊，哎，怎么讲啊？新加坡的福利啊，老人家还比较好啊、哦，因为我们政府有津，我们做工薪水，政府每个月还有给我们津贴嘛。啊、哦，那你们这个每个月给你们多少钱、啊？谁？给你们多少钱？工作，哎，你是记者来的？我是中国来的，我感觉你们这样的老人挺好，而且很客气。我们这边的我讲到是我们是怎么讲？我们说我们有分做，哎，建国一代、立国一代这种啊，哎，1949年之前出世，全部建国一代。哦，就1949年出生的，1949年之前、啊、就是你们是建国一代，建国的一代、哎、最有功臣了，哎，功劳最大，嗯，福利最好，对，给你一个月，退我一个月新币差不多连同津贴送到了2000多块，2000多、啊，然后你现在在做的话还有钱，啊，政府还要补贴给你。每个月还要补我差不多300-400块。哦，每个月现在就是退休金2000多块那个新币。不是，薪水。薪水啊、哦，薪水，啊、嗯哦，蛮好的。那退休金还有对吧、嗯？那个医保还可以不了，医保。退休是你自己的钱嘛，又不是政府的。对，哦。好过。啊、哦，你今年有没有70多少？70属牛了，和中国和你们中国建国一样的日子。哦，1949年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。哎、我的名叫陈中国。哦，我的名字叫中国。陈中国。哦。华人的华。哦，陈中华啊、哦。你蛮健谈的，我今天跟碰到你，我感觉很高兴。你看上去对不啦？一点不像这么大的年纪。我运动嘛。哦，你运动。哎，我以前有去跑步的。哦，还跑步，生命在于运动，对吧？家里面几个孩子啊？3个孩子。3个孩子都成家了。啊。啊，那你福气蛮好的，一个儿子，2个女儿。哦，蛮好，蛮福气的，哎呦，好的，老先生，再见啊，谢谢啊，哎呦。不出来嘛，想出来；出来了嘛，觉得还蛮吃力的。但是走得动，再走还蛮好。想想阿拉现在退休工人日子还蛮好过。你看，刚刚我采访一个叫新加坡当地的退休工人，还来个打扫厕所，想想还蛮残酷啊。假使讲条件老好啊，我嘛，一般情况我那小娘不肯别来做。弄的，毕竟是打扫厕所呀，不是去做人家法律顾问，做人家那个技术顾问，对吧？可想而知，叫没办法的办法。郭老讲，我看看，阿拉等了国内，享受一份退休工资，对吧？应该讲正常情况下头还可以。郭老讲，我想同学一样。同事一张，邻舍一张，能够出来走走的就走走。新加坡也好，日本也好，澳大利亚也好，根据各个人的身体能力、和经济实力，对吧？你想想看，好，跑得动最好，跑不动就
不来塞了，对不啦？侬看看阿拉身边的人，对吧？同学、同事、邻舍倒下去了，还有一种人困在轮椅高头，对吧？最近我有一个朋友的儿子，这毛子蛮多的，体重有得200斤了，天天单位里开会，爬五千多块下来，困在床上向了。真的七十年，年龄只有40岁。搞了讲，有辰光想穿点，兄弟们、姐妹们想穿了，等飞机了没上去了。应该讲不来不看，不晓得有比较。实际上想想，阿拉退休工人日子还可以，对吧？侬要讲哪能讲呢？比上不足嘛，比下有余。